as we wait upon the Lord. Wait upon the Lord. We will wait upon the Lord. Strength will rise as we wait. 来，记得平安。好个透早，然后我是今仔日要娶某哩，我你开安尼讲，我按无你开较少少安尼。今仔日因为年底年终聚餐，我人要相信我来事实上是今仔日下晡我是要去参加一个我是真敬也真尊重的牧师的退休进程礼拜，来录叫做进程进程的是说跑完他的路程。是台人放门，伊都到中咧到会叮当的牧师，伊是我一个真尊重的牧师。服侍到70岁，足足做甲到中咧讲话，讲到讲话讲好也会使，因为法规规定到70岁，做甲到今年的年底最后一个主日，伊就讲呢要去甲献祭啊，献祭。不是讲我一个啦，是台人伊都大量性的，伊当时几个牧师要去甲伊献祭。所以伊讲爱穿牧师的礼服，我就无礼服，所以我就穿我的西装。所以牧师今仔日是安尼，当嘛是年底，一项真欢喜，感谢上帝的代志吼。所以今仔日牧师要咱大家分享的主题叫做年底感恩感谢上帝。咱要做伙来读俄罗斯人书第3章15节。对着牧师来读俄罗斯人书第3章第15节。就互基督的和平，踮伫恁的心内做主，恁受呼召，成做一个肢体，也是为着安尼，恁感谢。所以咧，第3章15节，找无的人看后面。就互基督的和平。踮伫恁的心内做主，恁受呼召，成做一个肢体，也是为着安尼，搁继续感谢，真多也安尼，上帝，阮来到你面前，我哋感恩的心，有一些事，阮实在是需要感谢你，拢是主帮助阮。一了反省的心，2013年将要结束。我伫地面上过伫这个长平的日子，搁较接近遇到你的日子。是啊，无论阮的年纪老还是少年，阮知影，阮又搁较接近，和你三角做伙，亲像新郎新娘要结婚，搁较接近结婚的日子。帮助阮数算阮伫地面上的年日，帮助阮会咱去数算阮伫地面上你所享受阮的一切美妙的恩典的礼物。主啊，谦卑阮，我来即将下面的时间交伫你的手中。愿主你伫阮的10楼、19楼、21楼，每一位咧听上帝道理的人，咱有柔软的心，拍开心来望上。感谢你耶稣，你是好的主，你是恩典灵灵满满的主，我们感谢你。有人安尼讲，毋知感恩的人是一个中国，看嘛，就是讲一个袂晓感谢的人是一个中国。然后伊接着佫讲，
一个骄傲的人是袂晓感谢的。所以，伫即两句话内底，尤其咱今仔日每一位耶稣基督的门徒，咱必须要去思考，咱是毋是一个感恩的人？通过咱知影是毋是一个感谢的人，感谢上帝，也是感谢上帝伫四周围放伫咱的身边的人所发生的一切的事。咱来到伫上帝面头前，也是向对做人好事、做好伫咱的身、伫咱的心中，遮的兄弟姊妹、咱的亲人、咱的朋友，献上咱的至亲的感谢心的人。咱若如果袂晓做，咱的心内其实是非常，因为咱骄傲人的心来想讲，我应该配合这个更多。所以，咱一定无够用。所以，今仔日呢，保罗先生通过今仔日所读的这个经章呢，伊咧勉励哥罗西的教会，伊咧勉励这个哥罗西的兄弟姊妹。保罗先生伊伫加罗的内底，伊讲：恁是一顿受呼召。另外一句话意思是讲，恁是一顿受竞选。那用搁较深。保罗伊的意思是讲，恁是一群受拯救的人，就亲像今仔即六位站伫咱的头前。咱一定爱会记者，咱受竞选，咱受拯救是上帝采取主动，毋是讲好，终于决定要信主。哎呀，你毋知影，你看这有至关创造宇宙万物的上帝面头前讲，你搁等一下我想一下。若毋是上帝吸引咱，若毋是上帝拯救咱，咱是啥物人有啥物过程？讲好，我今仔来做礼拜，好像对上帝有啥物给他一些favor，好像对伊那时候有一个好康，我来做礼拜。兄弟姊妹，会当来做礼拜，会当敬拜上帝，是上帝无咱的恩典甲怜悯，伊吸引咱，咱的心想要。所以保罗先生伊对哥罗西的教会讲一句话，今仔短短一个经章，第三讲。牧师要勉励咱活水的兄弟。保罗先生伊讲，恁即阵受拯救的人、受呼召人，自即做一伙，恁就必须爱护耶稣基督的平安、和平，伫恁的心内底做主。所以保罗先生意思就是讲，无论恁拄着什么款的困难艰苦，无论恁拄着什么款的一切的迫害。咱若用今年2013年来讲，保罗先生讲，无论是啥物代志，互耶稣基督伫你的心内即平安，去做主。做主的意思就是讲啦，来掌管、来掌管。所以伊佫讲接落来讲，所因为安尼，恁就安怎？感谢，恁就感谢。基督徒。咱必须爱学习，会通感谢。同款保罗先生用这个经章来对咱活水教会，每一位兄弟姊妹，你若是口承认、心相信，不是口相信、心承认，我那听起来不会。志成兄呢，是口相信，口承认。我是咧讲伊头讲毋对个，口承认，讲国母真正是真正无容易，嘴承认，心咧当承认，心会当相信。所以保罗先生咧对咱活水教会兄弟姊妹咧讲，咱每一位嘴承认、心相信伫正人面头前行洗礼的兄弟姊妹，恁受拯救，恁受呼召，自进伫即个所在，成做一个基体。即个所在是恁的属灵的家庭。意思就是讲，恁就是教会。牧师要甲咱搁强调一届，教会毋是专一个人工，教会毋是单当牧师，教会是每一位受拯救、受呼召，恁就是教会的一部分。所以，咱是必须讲，咱是自己伫这所在，成做一个家庭。咱是感谢。
咱的主耶稣基督的平安踮伫咱的心内来掌管。无论咱今年，无论是伫外面的工作，还是教会内底服侍的家庭内底的关系，无论安怎，毋通互遮的事引起咱的心内一个的压力起来，就是讲安尼艰苦、咒叹、苦毒的心，有上帝的独生囝主耶稣基督的平安大大来充满。所以保罗先生伊对王水教会，王水其实对咱讲，所以恁受竞选、受拯救的一顿，咱就感谢，咱就感谢。今仔日是咱2013年的最后一个主日，可能一寡老兄弟姊妹、老朋友知影无是更创，实在是真歹解呢。未上台就叫你叫伊，袂要紧。因为我认为，咱若毋知影事实，咱要来感谢神，要咱为着活水来感谢。所以，牧师是一个真需要互咱兄弟姊妹看到，无论咱的教会、咱的数字、咱的数据、咱的表格，因为咱要看到咱进步伫倒位。咱的进步意思讲，上帝恩典伫倒位。通过安尼，咱会当去知影，要安怎来到伫上帝的头前，来伫肢体内底，咱做伙来感谢。有诶是有咱想要爱的有大家，有诶咱想要爱的无大家，无要紧。所以咱学习就是为着咱所有的感谢，毋免去为着咱还袂有诶。我怎讲是还袂有诶来精彩，上帝的时间点，照咱人的想法做想，安怎无拄拄上帝的时间点，总是咱会当去检讨是我有真心无，我有忠心无，我有尽我上大的力量无，像耶稣所讲的真心、真力、真意、真诚，你通听伊。毋是结果安怎，乃是以咱的态度内底。所以今仔日接落来，牧师要互咱看的遮物件呢，兄弟姊妹，你莫去当做亲像讲今仔一间公司要做年底的财务报告，是做啥物？我只是要互咱呢，主内咱是共一个肢体，阿免，咱是共一间教会，共一个属灵的家庭，咱必须爱知影教会状况是啥物。你可能嘛知，即是今仔日牧师家的经历，通过安尼，互咱兄弟姊妹知，会咱安尼来感谢神。第一项，咱2002年和2013年的聚会的比例，信徒意思讲主日啊，拜六下暗，礼拜下早啊，10楼、9楼、11楼。的聚会比率11楼可能无成款，我无讲太清楚。就是讲去年有79%是信徒的聚会，意思讲，若100个人内底聚会有79个是信徒，21个毋是。今年呢，77个信徒，23个毋是信徒。安尼，这个数字对咱华水教会。你认为是代表什么意思？是不是代表咱的聚会的异性者较济？这是表示牧师为这个数字会咱去了解，就是咱的兄弟姊妹，伫今年度比去年度较积极咧邀请异性者来到教会。是无论通过咱的媒体，通过咱的网站，有人看到家己来异性者，今年。77%离咱遮聚会，咱即马确定爱甲咱讲数，77%是信徒，23%毋是信徒。第二，即个比率可能互咱大家会感觉较变足济，就是第一代的信徒。第一代的信徒，咱去年所有基督徒统计起来60%，今年80%。那这个数字所呈现的意思是啥物话？
就是因为洗礼的人大部分可能就是第一代的信徒，所以第一代的信徒的比率最大，这是好事啊。当然，我毋是讲第二代甲信主的吼，就是歹事啦吼。咱意思是讲，咱有开拓疆土，开拓疆土的意思是讲，即个家庭拢无人信耶稣，咱的福音有教义因兜有第一个人信耶稣，这是好事的。意思是讲，有更较济会点出去，这是第二，咱的教会经营。第三，参与小组的内底。这点呢，无需小可有 question mark， 但是咱的数字是安尼，我听甲恁解释。咱伫旧年有94%的人参与小组，意思是讲，伫咱的教会若100个人，有94个人呢，因有挂名伫小组内底。挂名，比如讲展华，伊无咧去小组，只是有挂名伫一个小组，咱有来去。迄展华到来。94%，今年96%。因为咱的教会的登记是有的小组可能这方面执行较无太强，就是咱要求的一个月上来要有去一届的小组，一个月要有去一届的人才会当算入去小组的内底。你若讲一个月内底无去无一届，2、3个月才去一届，咱无把伊的名记录伫教会内底比例，就是讲有参与小组。咱今年算起来比例是96%。当然，这数字啊，摕出外口看，有咧做小组的教会一定比较少，96%是正常。所以较听啊，无需要问看嘛。我若遇到你讲你对组的，你爱印得出来哦。你嘛袂讲你随身机条，你送啊，你要讲啊，我是单依你的。你知你无影是单依你，单依你嘛行啦，吼。所以这你送，我送，这无咧参加的人爱就是。是，今仔欢喜的日子啊，吼，所以你若是新来第一代兄弟姊妹朋友吼，话虽无讲安尼啦，吼，是今仔日是比例，第四男女的比例，这点呢也是无突破。去年跟今年拢一模一样，拢共款，查甫的38%，女的62%，这表示啥物话？表示啥物话？红人皮特道歉要加油啊！这个信主的兄弟，无搁继续比较伫福音的，原来这还未信主的这个男同事的中间，一带人信耶稣，所以变做安怎？女的继续，男的维持安尼。所以当然无输他们来讲，哪里一般的教会顶来讲，38%嘛毋是歹啦。但是，咱无管理，但是无输咧讲遮吼，要想到题外话要吵。大家咧看这个时阵，莫讲啊，哎啦，这结婚要安怎？相亲的姊妹，无输咧甲恁讲，免互这去忧闷你的心灵啦。你免咧讲，面底看这个看，我的心忧闷啊。主来兄弟姊妹，婚姻免互伊这真做你的内心的捆绑去，免才有娶某的兄弟姊妹，咱也免者吧？有人也免，免互数字来咱们讲法。要过来，第五，咱的牧区去年有5个牧区。今年也5个区长无好做吼，小区长、小区委14个，今年底16个，加2个小区长。小组去年73个小组，今年有86个小组，所以咱的小组增长13个小组，不到20%，较无到18%。所以，比起后年咱的今年的小组的数据，80个小组，
还差很远。我看迄个百里的小组，免顶工课，咱去创一工吼，去来到位省一个今年的这个时间的费用，迄拢免去改吼，你继续到以前。希望咱明年底咱换吼，所以今年咱感谢上帝，小组总共13组。咱接下要来看人数，住的人数伫去年年底的最后一季，咱653个人回来。今年呢有734个人年底，所以咱增加12.8%。洗礼，去年有107个人洗礼，今年感谢上帝有75个人洗礼。阿门。我9楼牧师看袂到吼，10楼今年洗礼举手，我看卖今年洗礼有遮。上帝救阮临到你，临到恁兜吼，实在是感谢上帝。第7，咱要讲到咱的财务。咱2003年，咱的教会经常会，今年到顶主日，吼，当今仔日佫一个主日，牧师咧佫有说今仔日暗昨的方面无算在内，就是到顶主日，咱拢总收13538500哦，到顶主日12月2日，这是咱到目前的规年度的经常率。经常率是啥物意思？经常率就是讲咱的每一天的每一个月固定的开销这个出租人事费咱的车辆种种一切，这叫经常率1353。总是咱的教会2004年，咱的教会有算是14650704块，所以到顶主日为止，咱的教会的年度算是不足1112154块。若讲用一个月来讲，就是咱的每一个月减92670块。不止啊，这个钱。总是咱的教会，佫有一个特别的方面，这个特别的方面就是，比如讲 N-Help、N-Tech、222、文伟牧师基金、霍腾、Fly， 这个其他毋是用伫经常费的意思，就是讲专款专用。你献伫222，阮就一定爱用伫222，袂当用伫厝租内底，袂当用伫民事费内底的时阵。这个费用咱拢总收4601109块，包括咱今年的9楼的款。总是这个奉献的收入无包含着对个人的奉献，对个人的奉献就比如讲咱对Jazz 牧师的奉献对妈妈姐的奉献是这其他对个人的奉献，就是讲教会转交的，拢无算入这内底。特别奉献就是讲，奉献到教会，教会应用伫教会这个专款内底，嘛无包括伫12月初六，咱对非洲欧内信拢总有45万的奉献。咱教会实在是真，家己真诶真重，咱拢总有15000块的美金，45万奉献到欧内信。这实在是感谢上帝，咱以咱的人数，以咱的会友的结果，安尼。总是咱的课程到9楼，无说比较要讲到今咱不足，所以咱伫今年的预算，加安尼总总收入差不多1900块，以咱的教会600几个人数，300个囡仔，这是真感谢上帝。所以无说你这所在要向咱讲到，你咱去算1800几万。你咱算你的方面就占这内底有几趴？讲你有这个家庭，属灵的家庭，
这是我的机体，你参与即个内底。咱一个人，咱家己去心来读书，享受着遮个一硬体，遮个东港的服侍，遮个设备的使用，咱是毋是一个感谢上帝？当咱咧使用高楼，咱有咧感谢上帝；当咱咧使用遮个音响设备，咱有咧感谢上帝。当咱遮个恁拄着困难，找东港要来为恁祈祷探访，遮个东港恁有咧遮感谢上帝。我想，信主的人，无论咱讲一句话，那你上帝眼中我们根本不配什么东西，不配得到什么东西，但唯一配得到的是意思就是讲，咱伫上台上面讲，上帝我应该有较好的台，我的教会应该有较好的设备，应该有较好的什么货。咱无一个人咱甲上，感谢上帝，你通过某其他的配，较济管家赞助咱的教会继续的运作。所以无属于这所在，我咧想到，看咱年纪，第二步咱就才能感谢。2013年，无属上帝几项要来行咱教会，第一项。20周年，20周年，咱福州教会，咱一步一步，咱为零开始。零的意思是讲意思讲咱教会是一间全新的开拓的教会，但无属于接受人无属的教会，为零开始到达安尼20档来，咱一步一步，咱20年是一个。2022年，这60个宣教士世界各地，来到伫遮和咱做见证。咱教会是一个小祝福，咱虽然无咩400多万可以，但是我要甲咱讲，咱领受的祝福比400多万较大。话啥物货？扩大咱的宣教的心啊！咱过去拢甲注意台南市，注意着我的小组，注意着我的小区。咱较大骨架，有注意咱的台人，甚至老人心胸较大，哇，注意着台湾，但是咱真少去注意着到，为国之民，即个台湾以外的人，即个一有若配需要去得到福音的消息的人，咱去到我今年我感觉讲，咱是第一项，真诶拍开，上帝拍开咱的心，互咱去注意着，伫台湾以外。抑佫有真济上帝所创造的人，也嘛听到好消息。这是通过这20周年，上帝互咱福州教会真像往上一层，佫过一个阶层，互咱看来讲，毋是讲注意着咱的小组，是讲注意着咱的小区，还是讲注意着咱的教会。即马咱嘛是心胸大，咱即摆咱讲，哇，倒位所在咱会当，倒位所在咱会当找见人。所以这是第一项，我感觉咱通感谢上帝。这20周年，这宣教师来，互咱看起，原来伫基督教会内底，抑佫有另外一种的生活的方式。台湾的基督徒，一个生活的方式就是我有咧去做礼拜，我有咧去做，有咧服侍，安尼尔。咱佫无想讲，佫有原来一种的生活的方式。所以这是我感觉咱社会当中，对于我爱先锋领袖学校，咱今年第一档工作一读啊，为2005讲到2013，咱8档久。今年正式设立31位专职的新学生，伫咱的教会接受训练。伫过去这4个月内底，看去一圣经的课程的训练的教师，品格、纪律、技巧这样的训练，真明显看到这31个学生的成熟甲成长。这嘛是咱的教会一个新感谢上帝，当互咱一间小小间教会爱，咱有一间即款的
训练也好，训练者的原理，摆上伊的人生的时间内底，可能是1天、2天，将来上帝咱开挂伊学识，更较好的技术，更较好的更较济的智慧。2014年的招生，已经要开始。我牧师伊这所在嘛是要勉励咱，我咧准备时，上帝佫提醒我的牧师是中英中好，咱们遮在座的后水的人讲一句话，因为遮年纪较大，茫掠着你的囡仔，奉献你的囡仔互上帝，奉献你的囡仔互上帝。这是大人的，我想上大的满足就是咱的囝儿，愿意互相，毋是甲对人生的路程啊，世界。从2014年我的人生开始，奋斗开始，转嘛，咱的兄弟姊妹，会当祈祷，上帝保佑你。投资你的时间1天、2天，会当进入到你这个训练内底。所以牧师拢甲所有的遮的参与训练人讲，你互我2天，我互你20天。伊讲你互伊2天，伊就互你20天。你互伊2天，意思讲你参与训练的2天内底，伊要用20天来教育，用20天来引导你，用20天来引导你上帝。所以我想，这是华水教会的恩典，遮尔济会当遮样个来帮助。所以牧师伫这所在，勉励咱兄弟姊妹、社青、祈祷，遮个大人会当祈祷，操放你的囡仔，上帝来。第三，咱感谢的是高老。咱家己做落来。通过兄弟姊妹，咱就募款260几万，咱拢总共280万，咱募260万，来兄弟姊妹同心合力，出钱啊、出力啊、操劳，终于10月来完工，让假设即摆咱的主力的负责，操劳的人有看到举手，哇，这咱小弟也看到咱看袂见伊嘛。到了即摆，咱会当将做咱的处理的负担，咱的活动的中心，个新的浸礼池，你有看到迄个浸礼池无？伫金毛咧看，咱想讲无偌大事情，你若落去高楼看，哦，迄个两个泰国落去嘛，还佫无问题，足大支的，哦，所以咱会当感谢上帝，会当有即个新的浸礼池。啊，让我咱加入咱主餐的所在，咱今仔样，咱来同工聚餐就给高楼所在，所以咱的教会有真济的弹性伫咧。过去咱加10楼，上帝搁互咱11楼，然后上帝稳定搁互咱8楼做我的训练学校训练中心，再搁咱9楼，会当做加做活动中心。我安尼想，是感谢上帝。咱安尼经常为。各位，安尼甲各位开销，佮另外佮增加一个高楼的信息资源，咱嘛是安尼行。虽然不足20万，但是安尼行。所以牧师伫这所在，不单单感谢上帝，感谢咱华水的兄弟姊妹，伫高楼中间，咱姐姐尽心尽力，甘心做。高楼会当真做祝福，不但咱教会，会当祝福其他外教会。咩？第4项呢？这我伫2礼拜前有和咱大家小可讨论者，我今仔日小可讲起来较清楚，就是我感谢上帝，互咱华水教会有一个无当的4个策略的小组，拢总有35位的领袖、长老、副牧、副长参与伫这4个小组的策略小组，因为12月开始，大礼拜讨论、开会、祈祷。直到2月底呢，咱要用2个月的时间呢，祈祷信心啊！你伫教会华水教会对2014年到2018年的这个内底呢，你对教会这4个小组4个部分呢，
你有啥物款的心意？你要爱阮安怎做？咱这四个小组呢，就是第一个小组，就是咱的保卫台南黄水基督教会，就是伫旧的台南市的范围，拢是伫这个小组的讨论内底。为什么班哥要来做这个小组？第二个小组呢是宣教的小组，这个宣教的小组就是咧，伫祈祷、伫讨论、伫旧的台南市以外的范围，包括台南县、台湾甲外国国外所在，就即种是照做长老咧来引带，几个兄弟姊妹激烈的讨论，甲祈祷。啊，济大家认为讲上帝引带是啥物？咱要来讨论出一个活动。14年到18年，咱黄水教会对外的宣教。第三个小组呢是 NT， 小组是由迄个教授安德咧来引带，咧来讨论讲咱这个 NT， 伫过来即5冬，咱要安怎会当有即个训练中心，会当做更较好。更较济，更较即个筹备更较好的整个的训练计划，不单单是对咱台南黄水基督教会，不单单是咱对 Fly， 佮甚至包括济外面的兄弟姊妹、外教会，伊佮迷信的人，会当有济遮个训练。所以即群人呢，因要伫迄个所在祈祷、思考，要安怎去提升 NT 的整个的效率，甲整个的训练。第四个小组是偏好韩国祈祷连，七个小组是由 Tracy 他们来负责，来锻炼群人伊个祈祷，讲要安怎提升咱个祈祷连。所以这四个小组要帮助咱活水教会的所有兄弟姊妹，啊，以及会当互咱更较听上帝，会当更较听人，搁安怎会当去靠伫外面，互人行做主啊所做。所以兄弟姊妹，请咱为了这项事来关心、来改革，为了这个四个小组，啊，甲这四个负责的人，然后甲这35位兄弟姊妹，关心改革，希望上帝透过伊的启示、伊的策略，伫咱的教会为了这个人，安尼样子。最后一个，我想就是今年的999。咱破纪录80个学生囡仔，参加这8个礼拜，8个礼拜的密集的训练会透早7点到2点。当然，就是说毋是新的物件，我处理的所在，等我处理的时候，我就感谢。若毋是咱的活水的领袖，甲咱在座兄弟姊妹，你相信这个祷告真正。有伊有帮助，这一个训练，一个暑假，一个囡仔将近好啊10000块，10000块，那80个，按开入囡仔的身上，这个训练要8几万。无一间教会，我所在愿意为一个暑假开100几万元去训练将来的领袖。咱教会不单单有法，咱都有这个伊也咧栽培。训练这将来的领袖，将来会当正做个大领袖，也是职场的领袖。所以，兄弟姊妹，我所以个所在，感谢上，感谢你一冬来，用心奉献，相信教会，投资这囡仔，恁感觉是值得的。所以，兄弟姊妹，你过来的时间，我所以邀请咱在座。他们用3天的时间，我要爱咱在座的人，到去思考，你有啥物咱感谢上？为着你的个人，我意思是讲，你个人本身，你的家庭，你的工作，你的财务，你的健康，你的囝儿事。有啥物通感谢？你若找无、想无，我嘛上帝里面，等下，若无想无，嘛咱感谢上帝你的顾念。所以下面的时间呢，我想
咱大家每一个人，无论年老幼小，男还是女，好囝还是普通，拢会当感谢。望伫遐定上你无，感谢你所有，感谢你所有。咱用三个这个时间，每一个人他来到你上面，是你感谢。一个感恩的人，上帝给他感觉。